水3点半，南下的长途列车，路顶的轮船，破情事哪想哪行，讲袂出嘴的思念，写袂入边缘的歌，人生是高速公路，我是赶路的车。 怎样离开？遥望的生活渐渐关心，天天经过这多年，凝望着真多道理，山河无情，遥望远去。我要出到你哪位？我终将失去自己。你的真的毁灭世界，永远世到是痛不离。 落车的今晚，我是转来的人。好，下一首是，等一下我跟杨会先说。下一首是伍佰老师的《挪威的生活》。 那个有没有电风扇？我觉得吉他需要一个电风扇。没关系，我再试试。好。
心找出了界限。